题的伴手礼大 PK 就由我来替大家打头阵，前进新竹聊一聊舌尖上的风尘吗？想到新竹呢，它也有三宝哦，分别是贡丸、米粉以及玻璃哦。在20年代初期的时候呢，新竹呢有三项工业制品是独步全台的，分别是空槽纸、香粉以及玻璃。那是因为呢，新竹拥有得天独厚玻璃的必需品，就是细砂以及天然气喽。因此呢，在40年代的时候，玻璃相关产业在新竹迅速的发展。接下来呢，我们要谈到的还有新竹的米粉哦，它呢是来自于福建，大部分的业者呢，他都姓郭，因为他们在祖基地的时候呢，就在做米粉。新竹米粉好吃之处，大家都知道，就在于九降风，三分日晒，七分风干，让它更加的美味。最后的最后呢，一定要讲的就是贡丸喽，也就是我今天要选择的伴手礼之一。贡丸的来由呢，其实它已经不可考了，不过听说当年嘉庆君游台湾的时候吃到它，对它是赞不绝口，因此呢，它就成为了台湾的贡品，所以叫做贡丸。今天呢，我就要带你去揭开贡丸它的迷人秘密。厚实肉片纷纷掉落，颜色艳红而新鲜。把冷冻肉块丢入机器中，第一步是修成片状，接下来将肉片放入另一台机器，形态变得更细致，细碎绞肉不断喷发，堆叠成粉红小山。豪迈倒入大桶子里面，机器转动搅打，十几分钟过去，绞肉逐渐变得越发细致。这时加入白砂糖高速搅打，5分钟后再加入盐巴调味，直到肉末打出筋性，变得粘稠，最后再加进新鲜猪油。因为在烹煮的过程当中呢，它自然而然会流失掉一些那个油脂粉，它自然流失掉的那个比例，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我们都已经换算过了，所以这样子烹煮完的过程之后，含留在产品当中的油分就是我们所要的那个油脂的量。这样成型，我们第一锅的温度会比较高。一颗颗粉红色贡丸滚落，老板先以高温开水煮贡丸，为的是让丸子先定型。煮到约7-8分熟时，再移到下一锅，以低温烹煮，不断翻动，让受热均匀，慢慢熟成。一切都是有一个 SOP 的程序，所以当丸子到达一个程度的时候，我们要放满一槽的时候，再接着第二槽、第三槽满的时候，第一槽大概就已经差不多已经熟了这样子。那时候的时候，我们也是要自己测试一下它的弹性，然后甚至说自己把它扒开来，剥开来看，哎，里面有没有熟。煮熟的贡丸还得先冲 SPA。洗净表层多余油脂，上头还有强力风扇，冷风吹拂。用热水直接把它给冲洗掉的话，就可以减少很多那些油脂附着在我们产品的表面上，然后进而就说增加我们产品的风味，也说确保说我们产品不会有过多的油耗味。冷却后的贡丸，有些直接分装出货，让小摊贩拿到最新鲜的商品。有的则是进入低温冷冻。新竹贡丸个头大，口感独特，吃起来 Q弹，带有脆度，咬下去肉汁满溢却不腻口，尤其原味和香菇最受青睐，销售超过40年屹立不摇。原本是家庭代工厂的老店，在第二代老板林敏宏接班后，砸下3000万盖半自动厂房，甚至成立品牌转型重生。那时候公司购置厂房啊，还有设备这些，花了3000多万。那时候我一父亲一听到我说要花这么多钱，他就说：“啊、那贡丸的无价何谈？那花这么多钱，什么时候才赚得回来？”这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可是你不这么做的话，我们的产品没有办法走出去。”正是因为这样的思维，让林敏宏的贡丸不再局限于宝岛内，还能销往香港、澳门。他也利用年轻人的创意，研发出各种口味的新组合，无论是墨鱼、虾子还是燕丸，分装成小包装，符合现代潮流。从小就在贡丸厂打滚的林敏宏，对于接手虾业很有想法，但过去其实也曾经非常排斥。
是凌晨就开始做，做到大概早上10点多左右工作结束，然后还要自己配送货，一天几乎工作20个小时。还年轻的时候就会有一点排斥说啊，我们休息的时候同学啊朋友啊都在上班，我们又都没有办法跟人家有个互动啊，就有些交流这样子啊，然后所以以前会有一段时间的时候也是蛮叛，也是会蛮排斥的。知道父亲年纪渐大，身为独子的他也开始懂事，但既然要接手就得转变，3000万贷款即使让他压力很大他也甘之如饴。每每结束工作又到处爬爬灶推广产品。新竹贡玩业者蛮多的这样子，你出去外面去拜访一些客户的话，那些贩卖人的话，大家都会价钱比较，然后呢你又要达到你要赢得这个客户对我们产品的青睐的话，势必是一定大家想知道的，就是产品要比人家好，价钱要比人家便宜，不愿意削价竞争，靠品质和服务脱颖而出，用一颗颗实在的贡丸滚出他的完美梦想。新竹贡丸它的最大特色呢，就是吃起来一层一层的，而且呢非常的有嚼劲，会让你有一种齿颊留香的感觉。但是你知道吗，其实贡这个字哦，它的本意是在加上一个手字旁的，因为呢制作贡丸的时候你都会有捶打这个过程，而且呢它的台语读音贡也是一模一样的哦。不过呢，早期的贡丸都是用捶打手工塑形，现在呢已经进入自动化的制程了。但是口味上呢也是百花齐放哦，像是呢有黑猪肉贡丸啦、福州燕丸啦，哎，甚至还有加入海味的花枝丸，提供民众非常非常多不同的选择哦。这集的伴手礼大 PK， 接下来呢，我要把时间交给子琳，看她能端出什么来应战哦。我推出的是鱼松，这也是很多台湾人非常喜欢的伴手礼之一啊。那早期哦，在这个物资缺乏以及交通不便的年代哦，那台湾四面环海，所以海洋资源非常的丰富，但是因为保存设备不足哦，所以要想尽办法透过加工来储存鱼货，像是把海产晒干就会变成鱼腐哦，这也是很常见的方式。而一般鱼松哦，依这个制成品的纤维长短跟含水量可以分为鱼腐以及鱼酥哦，那基本上它们的制作过程都是大同小异。那鱼腐呢，因为纤维比较长，然后含水量比较高，吃起来比较软，鱼酥呢它吃起来会比较酥脆。那今天呢，台中的第一站我要介绍的呢，就是超过一甲子的鱼香世家哦。那他们是以生产黄金颗粒的旗鱼松远近驰名。洋葱散发出阵阵香味，白饭入锅吸收鲜甜滋味，加入旗鱼松拌炒。鱼松是主角，鱼松炒饭。简单又容易上手，没一会儿鱼松炒饭就能上桌，每一口都能吃到鱼松鲜香，甚至烘蛋里面也能加入鱼松，多元变化丰富了料理。不过要做出美味的旗鱼松，制作过程可是劳心费时。要做出好的鱼松，先决条件就是源头的鱼肉，不只要新鲜，每天都要现场分切，用边肉以及中心肉下锅水煮。一个大锅子能煮160台斤的旗鱼肉，每天至少煮上3锅，平均一锅耗时40分到1小时。煮好的鱼肉再用机器搅碎，加入调味料，搅拌均匀。机器搅不到的死角处，还要用人工捏碎鱼肉，才不会影响口感。接着倒入平锅内炒40分钟，散发水分变成颗粒状，再用力锅炒出金黄颗粒，在锅炉规律翻炒下，一股浓郁香气随着温度慢慢释放，此时的鱼松透过力锅变成球状。炒好的金黄色鱼松还要进行挑整，把鱼筋鱼刺挑出来，最后阶段要用机器检测水活性。挑完之后呢，会先让它再放凉，放凉之后拿用仪器去测它的水活性。对，水活性只要大于在0.65以上，那批就很有机会会发霉。
对，所以我们是用这样子来对我们的那个鱼松进行把关。细节绝对不马虎，这是食品厂第三代接班人梁玉群对品质的要求。在大学毕业后回家分担父母工作，当初为了制作鱼松从头学起，光是控制炒锅的火候就耗费他不少心力。要么火太大，对，然后就烧焦的很多，然后再不然就是火太小，结果他就是倒立锅的时候，它就会粘锅就会很难炒。不只得学会鱼松制作，连鱼丸也不假手他人。正在搅拌的鱼肉得适时加入冰块，让鱼浆降温，温度越低，品质越好。打浆就像跟时间赛跑。什么叫 OK 呢 ？OK 就是指它可以平滑、光滑，然后。表面你这样磨品的时候呢，它不会歪七扭八，不会坑坑洞洞。接着重头戏才要登场，软烂如泥的鱼浆经过梁玉群的巧手包起内馅，一颗颗饱满的福州丸就此成型。它是我们全公司里面所有种类的浆当中最软的一种，它也没有办法用那个机器去做，对，所以这个只能够靠人的双手练功夫，对。那会不会很难包啊？会，我们一开始坦白说，我一开始也不是这样弄的。对，我一开始是用弹珠。当初可是花了一年多才学会包福州丸，全公司只有四个人会制作。这一颗颗的丸子，水煮几分钟，简单料理就能呈现鱼的鲜味，一口咬下还会爆浆。爷爷那时候啊，他就给那个厂商一段时间，然后让他去做。他就是说啊，如果你做得出来，那我就跟你买。结果他们做不出来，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们的福州丸都是手工的。第三代的努力来自于第二代父亲梁荣清，当初接下第一代的担子之后，为了把美味传承下去，他贷款千万盖厂房，建立 SOP。SOP 的建立是很重要，因为早期爸爸他们那一代传承给我们，都是一个口语化，就是一个描述。那现在的话，通通都要有数据化。就以前的调味料在加，可能就是用水瓢加多少，那现在通通是数据化。好吧，那一代就是把中央工厂弄出来，然后量化 SOP， 先弄出个基本样。然后我们这一代的话，我们首先就是想要把东西推广出去。那像我们希望能够做得到，就是把我们的鱼松让每一个家庭都有我们的鱼松。对，我们想要卖的是家的感觉。尽管这担子非常沉重，但梁玉群并不孤单，跟爸爸以及两位弟弟一起奋斗，每天在工厂里忙进忙出，年纪轻轻颇有爸爸的架势，甚至还想把鱼的胶原蛋白延伸到美容事业。接下来我们想要推的是我们的面膜。对对，因为面膜各个世界的国家都有需求啦，不管男生还是女生，以前是女生居多，男生就觉得晒黑或者是有疤也没关系。那现在，男生也开始在敷面膜，所以这个市场是更大的。梁家人珍惜老一辈传承下来的信念跟手艺，扎实做好每个环节，保留70年的老味道和记忆。新一代靠自己开发新产品，多角化经营，希望能站稳台湾，前进全世界。你知道吗？这个渔业哦，每年都提供给人类1亿公吨的动物性蛋白哦，除了可以直接使用鱼肉之外哦，这个加工之后也替渔业带来了庞大的产业价值，像是台湾雕的眼睛有大量的玻尿酸，那还有鬼头刀啊跟曼波鱼的鱼皮哦有胶质，所以呢有丰富的胶原蛋白。那另外呢，鱼皮跟鱼鳞也可以有提炼出胶原蛋白，进而把它做成了保养品哦。那还有这个鱼油，它是取自于鱼体内的脂肪，可以做成保健食品哦，里面有丰富的 DHA 啊。整体来说呢，整条鱼从头到尾都是宝啊，加工之后真的是价值连城哦。来到新竹的第二站呢，我们要以汉饼文化做出发喽。你知道闽南人的汉饼文化传到新竹来起了一点小小的变化，就以原本作为聘礼的碰饼来说好了。这个原本呢，它的碰饼传统的是比较大，而且呢是中空的，但是新竹的碰饼呢，则是非常小巧扎实的，各有巧妙之处哦。当然呢，
这个对于汉饼文化的认识呢，新竹人呢一定要提到的就是竹签饼了。不过呢，深受观光客还有在地人喜爱的竹签饼，你知道它的前身竟然是一颗肉粽吗？这个故事呢，要追溯到100多年前，有个在新竹城隍庙旁边卖霸掌和糕饼的女子哦。她的霸掌呢卖得非常的好，有一天呢，她就突发奇想，想说，哎，我可不可以把霸掌的馅料包进我的糕饼里面呢？于是呢，她就发明了这一个新竹特殊的肉饼。原本呢，它的名字叫做糕皮饼。不过呢，因为很多人吃了很喜欢，但是又想不起来它的名字哦，就说，哎，我们要到竹堑城那边去买那个饼，因为新竹就叫做竹堑城嘛。所以呢，久而久之之后呢，它就变成了竹堑饼喽。竹堑饼和一般的饼最大不同之处呢，就在于它的部分馅是外露的，没有全部被外皮包起来。那它外皮的质感是很松脆的，里面的内馅呢是非常柔软的。重点是它即使放了很多的猪油，但吃起来也不会有油腻感哦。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百年的传奇故事吧。新鲜猪油混进冬瓜糖，温暖双手，不断拌搅。细粒芝麻紧接而入，浅浅棕色与粉嫩红色相间。再来焦黄色油葱也来掺一咖，带点渐层的馅料拌匀备用。雪白面粉呈现软滑丝状，轻轻拉起，扭转抛甩，粉尘轻飞，丝丝转动，甜蜜与滑润优雅结合。最后将淡黄色面粉覆盖在调配好的馅料上头，师傅们以双手上下翻动拌匀，可是机器无法取代的制程。机器是死的，没有办法感受到它的温度。那如果用人工在拌的话，感受到它的温度，因为猪油它本身就是遇到高温容易出油。那机器在拌的话，一直拌的话，它是没有办法掌握它的温度。拌匀的内馅精准测出重量，大家以双手压平压实，撒上些许面粉后，再透过机器切成大小相同的分量。另一头，师傅以手掌滚啊滚，将面团揉成长柱形，再一个个分切成小小正方体，最后面粉撒在表面上，进入下一道关卡。大姐快手擀着面皮，平均2秒钟就能做出一张，压扁擀平沾粉丢出，一幕幕不断轮回上演。另一位师傅巧劲拍打面皮，拍掉多余的面粉，拿起内馅包进去，几个转圈按压，让饼皮完整包覆内馅，但底层却悄悄露出一小部分，是竹签饼和传统汉饼最大不同。接着送入特制机器中，按压出扁平的圆形大饼，但在过去这个制程可得靠人工和模具一块一块按压成型。高中的时候来当工读生，他就是这样每天这样压，每天这样压，没有机器来做取代，然后一天要压大概要3万个，要压到别人说有点类似职业伤害，这个手都是压到已经骨头都跑出来了。在竹签饼底部一个个裹上芝麻，整齐排列，表层抹上蛋液，进入烤箱烘烤超过半小时，直到表面呈现焦黄色。刚出炉的竹签饼香气串出，口感兼具松脆和柔软，滋味咸甜交织，不油不腻。冬瓜糖巧妙扮演中和功臣，同样走咸咸甜甜的风格，柴薯饼外皮更松软有层次，还带有浓郁的蒜蓉香气。喜欢甜食的也可以选择核桃饼，外皮带有奶油香气，馅料层次丰富。红豆饼不甜不腻，麻薯软 Q 带点咬劲。创办人过去以肉粽起家，突发奇想把咸粽内馅包进饼里，在新竹打出名号，红极一时。但过程中也曾经历低潮，第三代经营后期生意惨淡，直到第四代掌门人吴红一放弃西药行生意回家接班。那在那个时候是除了糕饼以外还有做面包，还做蛋糕，
其实做面包、做蛋糕这些是好像每一家面包店、西点面包店每一家都有在做。等于说你现在专注的东西不是在所谓的一个糕饼上，没有办法聚焦在上面。周上刚退伍的侄子吴灿仲一起同心协力将老店转型，拿掉繁杂品项，专心制饼，分量符合现代人的潮流。光是竹签饼就有大中小三种不同选择，果然迎合不同客人需求。包装和新口味开发则交给学美术出身的儿子吴正豪。这个店维持是就是一个意念啊，因为这也没有说是说也不是说很赚钱还是怎么样，可是因为他已经做100多年，如果没有继续做下去，他觉得蛮浪费的。对，他今天能做100多年，当然也希望说他能继续做到200多年这样子，因为台湾现在都超过100多年的店，它越来越少。担起赋予老滋味新生命的责任，吴灿仲和吴正豪携手同行，融合传统口味与创新精神，带领百年老店向前行，把招牌擦得更新更亮。新竹呢还有另外一个非常值得一提的伴手礼，那就是水蒸蛋糕哦。它其实很特别，是因为它只加面粉、水和糖，本身里面并没有奶油，而且呢它是一种淡淡的香气、淡淡的甜味。那里面呢放的竟然是肉燥还有卤肉哦，这个咸香咸香的搭配上淡淡的甜味，竟然意外的非常的搭调，不会很奇怪，而且呢有一种魔力让你一口接一口，所以来新竹一定要试试看这边的特色水蒸蛋糕哦。来到台中新社要带什么伴手礼呢？答案就是得了，香菇。台中新社呢除了花海之外不能错过的还有香菇海哦。那全台湾有70%的香菇都是来自于台中新社，那因为这里海拔5-600公尺哦，属于河街台地哦，日夜温差比较大，非常适合种植香菇。而这里种出来的香菇香气非常的浓郁哦，而且吃起来很 Q 软。那接着呢我要带大家来一揭台中新社冠军菇的神秘面纱。朵朵外形饱满厚实、香气浓郁的101品种菇，采收时先观察菇伞的宽度，再靠菇农的一指神功。现在哈会抓稍微再严格一点，我们可能会抓不到1公分，我们就会把它采掉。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这个是生鲜的品种。这家位在台中新社的农场，每年生产12吨的干香菇，也是台湾少数6%的有机香菇农场之一。一开始的话，我们需要观察它的菌丝体、它的生长状态，哦，它的一次菌丝、二次菌丝、三次菌丝，我们都要去观察。它会出菇的状态的时候，是我们要看它有没有三次菌丝。种植香菇除了浇水，还要观察香菇包菌丝体状况，这是菇农吕建旭每天的工作，而且要控制菇寮温度，攸关香菇生长速度。出菇的状态的话，我们就会尽量让它维持在20到26度这中间。农场主人吕建旭原本10多年前在台中做汽车黑手，因为老板要结束营业，他决定返乡种香菇。我妈就问我说：“啊，你之后你想做什么？”我想说：“啊，不然来种菇好了啦。反正我们家从我爷爷那一代开始就有在种菇了。然后经过我爸爸那一段，我爸爸那一辈有一个断层，但是我们也都一直有跟香菇这一个产业有在接触。一开始并不顺遂。”种菇第一年就碰到72水灾，水浸香菇寮，一切又得从头开始。包括我爷爷也觉得说，种菇都八嘎八嘎，我们北风北了，那你现在才要下去种菇，会不会太晚了一点？可是我还是觉得说，种菇这件事情来讲的话，应该是还没那么快。啊，我们坚持看看啦。就在种菇第5年，生意开始有起色，但世事难料，在2010年遇上香菇价格崩盘，从1公斤1600元跌到只剩下成本价900块钱。投入的人太多了，所以那一年刚好也碰到崩盘，所以那一年我种了，也是我种最多的那一年，也就大概赔了300-400万吧。于是太太鼓励吕建旭干脆自己做品牌，开启了创业之路。一开始我们也尝试着跑农民市集，
可是其实农民市集这个东西，我是觉得它的效果其实就跟菜市场一样啦，你有来，好，我有来，我就有东西卖，然后它的客群不是太稳定，好，变成说他们下去做的话，他们就是以团购组为优先。为了增加产量以及让品质更好，吕建旭搭建起水帘式菇寮，营造香菇喜欢的凉爽环境。这个木浆的部分有没有湿透以后，它外面热空气进来，经过这一片水帘降温以后，它进来里面它又带有湿度，然后温度你又体感温度它又会降下来。如果以夏天来讲的话，进来的空气至少会降四度。尝试新方法改善菇寮为气候条件，为了增加湿度，它还装了造物机，产量因此提高50%。为了跟市场做出区隔，吕建旭也开始做起有机香菇。主要是市场的需求啦，因为那个时候来讲，菇类有机真的不多，好，然后客户都会一直在问说，为什么你们不下去做有机？就连采好的香菇，吕建旭也很讲究，第一阶段进行冲洗，香菇面才会漂亮。再用筛选机进行大小颗分级。不同其他菇农采取高温做法，吕建旭把温度降低，虽然烘焙时间多出一半，更能烘出浓郁香气。高温的时间不要太长，好，然后以这样子的下去，我们下去烘的话，大概就是28到32个小时。烘焙出来的香菇基本就是里面一定要是金黄色的，对，然后外面就是要蓬，然后皱褶这样。它其实你看它完全不是亮面的，它是雾面的。太太黄敏玲就是吕建旭的最佳得力助手，不止帮忙把关品质，还把品牌行销到国外。像我们会去香港参展，我们会去新加坡参展，只要有机会，我们就是走出去看一看，然后听听看国外的需求是什么，我们是否有办法能力去供应它。香菇穿烫过，简单料理就能吃出天然鲜味，或是香菇切片做成油饭，提升香气层次。用心种出来的香菇，虏获不少饕客挑剔的嘴。吕建旭面对挑战，懂得创新转型，勇敢尝试新技术，打造自有品牌，也让香菇走出台湾，飘向海外。这几年呢，中国大陆的香菇走私非常猖獗，不孝的业者哦，常常会把中国的香菇混充当成台湾的香菇，这也造成台湾菇农的这个收益受到损害啊。那目前呢，中国大陆的香菇产地价格一公斤是800块钱呢、哦，那台湾香菇的产地价格一公斤是1600块，两者就差了一倍哦，所以要小心哦。国内有1/2000公吨的这个香菇是大陆混充的。接着呢，我们就来问一下老板啊，中国大陆的香菇跟台湾的香菇可以怎么分辨呢？我们先从外观下去做分辨。你只要有看到有花菇的地方，有没有？其实你就要怀疑了。好，我们台湾的花菇非常的稀少。再来就是看香菇的脚，菇脚，哦，菇柄的部分它会裁切的比较短。啊，我们台湾的我们会留一节。那再来就是香气，它的香气闻起来就是会有一个臭扑鼻，哦，它的香气，啊，台湾的它都闻起来就是比较一个浓郁的木质香。想再问一下老板哦，是不是香菇味道越浓越好呢？其实你现在就可以闻了。其实以我们台湾的香菇来讲的话，它现在闻起来是比较有一个清淡的那个木头的香味，好，但是你也不要闻到其他的。不好的香，不好的味道，比如说潮湿的味道，那个就品质就不是很好了。谢谢老板帮我们上了宝贵的一课。上一段呢，我们介绍完了非常有特色的伴手礼之后，这一段呢，我们要带大家去品尝新竹的美食喽。其实呢，在新竹这里哦，眷村聚落非常的多。因此呢，研发出非常多变的牛肉面口味，而且呢，还会因为祖籍不同，衍生出不同的派系哦。像是川湘系呢，他们就是以川味红烧为主，而这里呢，因为刚好
川籍的空军眷村非常的多，所以呢，在周边呢就有非常多的川味牛肉面。再来呢，西北系呢则是以清炖为主咯，而且呢通常会带有一点点回族的特色。再来北方的牛肉面，不得不说就是他们的面条了。面条口感非常的多变，有家常面啦、宽面啦、刀削面等等各式各样不同的口感。另外呢，通常还会搭配像是饺子啦、卷饼等等的，让你有非常非常多的选择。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一起去品尝新竹最具特色的美食——牛肉面。大块牛腱肉随性一剪，肉块铺满满。加上富有嚼劲的手工面条，澄澈的清炖牛肉面，汤头清甜，带有淡淡中药香。牛肉大块厚实却软嫩，夹杂着些许 Q 弹牛筋，口感丰富。面条更是弹牙有咬劲，看似简单，滋味却很不平凡。清炖牛肉面市场虽比较小，但店里还有其他秘密武器。撕掉葱白多余的粗糙表面，一根根清洗干净。另一边，师傅倒入大把面粉，凭着经验慢慢加入，适当开水，快速搅打过后，面粉逐渐凝结成团，一个个凭着手感分成大小相同的小圆球，静待微微发酵后，将一球球面团抹上点油，快手擀平成薄片，轻轻抹上一点酥油，以指腹均匀推平在面皮上。接着，师傅以迅雷不及掩耳之速往内两折，往外一折，再以巧劲将面皮越拉越长，卷啊卷的变身成一朵小花形状。如此反复制作，一个个小花俏皮排列，等到贵客上门时，师傅再把花朵向下一压，面滚左左右右，来来回回擀平，豪气丢入锅子里头，带点螺旋状的金饼，干锅炕烤，面皮随着热气微微膨胀，直到两面变成金黄焦脆。师傅将面皮层层叠起，仿佛练过铁砂掌般，以手刀快速劈向面饼，让它变得更加蓬松。在酥脆面皮里抹上甜面酱，薄薄牛腱肉铺满表面，还有清脆大葱扮演灵魂角色，简单几个卷折，大刀切开，发出酥脆声响，开启蠢蠢欲动的恶势力。每一块金饼包覆着牛肉，酱汁咸中带点甜，牛肉香气搭配微呛大葱，厚实酥脆的饼皮完美收尾，但这金饼还有别种吃法。肉丝巧巧溜进热油里头，不一会儿功夫，重启炉灶，加入甜面酱，肉丝加入正焗，简单拌炒。经典名菜金酱肉丝起锅，表面发出油亮光泽，甜面酱香气缓缓散开。最 match 的吃法是以手轻轻撕起一层金饼，薄透饼皮加进些许肉丝、葱丝，金饼 Q 弹与酥脆相间，浓郁面粉香气释出，紧接着甜润润肉丝慢出头，层层堆叠的巧妙滋味甚是诱人。口感丰富的金饼出自年仅26岁的小师傅之手，曾经是社福机构的认养少年，却在这间店找到自我认同，这一待就是10多年，一点自信都没有。但是他们自己学会一些东西之后，其实他们散发出来那种就自信就看得很明显。店长陈毅长期和社会机构合作，希望给家庭不完整的孩子们培养自我能力的小小机会。他承认这些孩子们并不好带，但因为他过去的职业和出身，让他更有智慧与不同人相处。原来陈毅在接手面店之前从事的是电玩服务业，10多年前姐夫创业开面店来帮忙的他，巧遇人生转折点，晚上做电动，然后白天过来这边，那时候一天他们睡3次，但是都睡1.5小时，他们撑了半年吧。
那我就觉得不行，我这样太累，我会死掉。你从事这样的行业，你在那边上班，那你可能你会接触相同的东西，那就是怎么赚怎么花嘛。舍弃光鲜亮丽的服务业，诚意决定人生，返璞归真。一碗碗清炖牛肉面带进来的不只是真实财富，更蕴含着满满成就感，细细品味才能感受余韵甘美。吃完了眷村美食，当然还要来个甜点，做上完美的 ending 咯。这一间呢是新竹非常有名的手工塔专门店，2012年成立了，但是每到假日啊都需要大排长龙哦。最经典的呢就是绿葡萄乳酪塔了，第一次来的人一定要点一块来吃吃看哦。它的基底呢是经典的乳酪内馅，非常的香滑浓顺，而且呢它的塔皮是薄厚适中哦，所以你一口吃下去呢可以感受到软跟脆两种口感合在一起，当然上面摆了大颗的绿葡萄哦，甜中带点酸，真的非常的完美哦，只能说经典果然厉害。另外呢他们在不同的季节也会推出不同的水果口味，像是夏天就一定要吃芒果咯。如果你不喜欢水果也没有关系哦，像是巧克力或是抹茶口味的也都非常好吃哦，一定要试试看哦。换我接招，接着我要介绍呢就是台中人下午茶跟宵夜的首选哦。而这家店呢已经开了50多年了，是很多当地人的心头好，很多当地人都非常推这里的美食。那在这里要吃什么呢？就是吃这个必点的组合哦，烤吐司跟冷冻芋哦。先说这个冷冻芋好了，它老板给的分量超多的，完全没有在跟你客气的。然后它不止分量多，因为它用的呢是芋头的中心，吃起来很甜，那呢这个口感非常的绵密扎实哦，而且老板煮的非常的透彻哦，所以呢中间吃起来不会让你觉得干干柴柴的。另外这个甜汤也是甜而不腻哦，顺顺的你就会把它喝完。那再来看到这个烤吐司哦，也是很特别，非常的勾扎米，这样才20块而已哦。然后它里面呢就是抹了草莓酱以及奶油酱哦，吃起来就是甜滋滋的感觉，甜在心头。而这样子的搭配组合完全没有任何的违和感。那当然吃完这些甜点之后一定满足不了大家的胃嘛，接着呢我要带大家去品尝的呢就是米其林餐盘推荐的台菜海鲜餐厅到底多好吃，快乐 kick 哉啦。白鲳鱼跳入锅内，随着高温热油舞动身躯，没一会儿阵阵鱼香扑鼻，鱼肉炸到半熟，另一头用大骨、胡椒、虾米等配料熬煮汤头，至少2小时以上。有了高汤，这道白鲳米粉就完成一半。接着砂锅内放进大甲芋头、虱目鱼丸，跟白鲳鱼一起小火滚煮，让食材味道慢慢交融。我们选的白鲳以一斤为主，那米粉的话是以新竹米粉，久煮不烂。那重点的特色就是它的胡椒粉，我们这个胡椒粉有自己的调配，那光选这个胡椒粉选了超1个多月。香喷喷的白鲳米粉甚至获得米其林餐盘推荐，不止鱼肉肥美，有了汤头加持多了一股甜味，久煮不烂的新竹米粉吸饱汤汁，红葱头增加米粉一缕香气，来自大甲的芋头绵密细致，每一口都令人好销魂。从嘉义来的客人，我在这里遇过就是4、5组客人特地从嘉义来上来这里吃吃再回去。不过在白鲳米粉还没推出之前，这道椒麻鸡翅可是不少饕客的心头好。腌制过的鸡翅先大火油炸，让表皮酥脆，再关小火把鸡翅炸熟，最后大火抢酥。光是掌控火候就得靠功夫跟经验，才能炸到金黄酥脆又不会过老。用干辣椒以及花椒粒大火快炒，辣气冲天，让香味完美裹住鸡翅，大功告成。由于鸡翅切块反而比较好入口，吃起来肉质软嫩，香而不麻不辣。因为我本身是做川菜底，那我在那一家店是做，他们是做广东菜。那有一次就是客人也是要说啊，要求想说配个菜，下酒菜宫保鸡丁，那无中生智把它做出这道菜出来。是因为食材不够，所以你才后来改用鸡翅来代替？对。
因为广东菜里面基本上是比较没有什么鸡丁，那里面有鸡翅，我就用鸡翅下去代替做。会以麻辣为出发点，原来是因为老板黄建宏过去是川菜料理师傅，曾经到过大饭店当过厨师，直到14年前，心中开餐厅的梦想逐渐萌芽。但黄建宏不选择自己擅长的川菜，而是看准当时不少台湾人爱吃的台菜，于是选择开台菜海鲜餐厅。没想到创业第一年等于做白工。刚开始的话，就是说一整年做下来，当然是遇到的瓶颈，跌跌撞撞，一整年下来，所扣掉食材才赚个5000块。一整年才赚5000？那怎么办？很挫折啊。于是黄建宏天天观察客人的厨余，改进自己料理。客人离场以后，我都会看一下桌面上，好，客人哪一道菜剩的最多，哪一道菜吃完了。甚至连甜点，黄建宏都要跟其他台菜餐厅做出区隔，于是做出这道拔丝地瓜。全用彰化黄心地瓜，吃起来口感软嫩，就连粉浆都是自己调制，让地瓜更酥脆。砂糖炒到水状，裹住每颗地瓜，地瓜外酥内软，甜而不腻的糖衣令人回味再三。每一家餐厅的甜点都大致上都是绿豆汤、红豆汤或是小蛋糕，没什么特色。那想了蛮多的，那我也是想说走出我自己的甜点的特色出来。麻辣鸡翅、拔丝地瓜，料理到点心都十分用心，因而打出知名度，生意越来越好。加上白昌米粉获得米其林餐盘推荐，让店内生意天天高朋满座。坚持食材新鲜，自制调味，把台菜料理千变万化，希望能让饕客闻香而来。接下来我们要继续往南走，来到了彰化。那彰化伴手礼的话，我一定要介绍的呢，就是田中蜜麻花卷哦，吃起来真的非常的好吃，而且呢，它是彰化的十大伴手礼哦。而这蜜麻花吃起来哦，口感非常的酥脆，一点都不粘牙，品尝起来很有层次。不仅是田中马拉松的热门补给，也是团购热门宠儿。因为在制作过程当中哦，得号召当地的婆婆妈妈大军团一起生产，直接带动了乡村经济。加水让面粉软硬适中，千万不能遗忘的还有发酵面团，丢入机器搅拌均匀，把面团碾成四方形，不断整平再碾压，能增加蜜麻花口感。最后碾得又长又薄，层层堆叠。婆婆妈妈大军开始出动，先是丈量裁切，之后一模，动作相当利落，把做好的面片从切缝处一穿一拉，漂亮麻花辫立刻成型。那个面皮万一有压有瑕疵的话，就打掉啊，又不是不完整的话，就给它打掉了。甚至还有80岁的阿伯也来打工。我都爱钱咩？哦，安尼袂足困难吗？咩啊，爱钱哦咩。这位阿伯一天能做12盘蜜麻花，一盘赚20元。尽管日薪不多，但能跟其他人交流，还能赚点微薄零用钱。如果速度越快，赚越多。有人甚至一天能做60盘，赚1200元以上工资没问题。在赶货时期，曾高达18个婆婆妈妈组成编织打工部队，带动乡村经济。就是爱拜托这啦，周围这时代吼，因算工厂退休啊。他是这家蜜麻花工厂的老板吴荣进，从小务农，不过在国小毕业后就到台中学习烘焙，另就一身好手艺。20岁回彰化田中，一边耕种一边做蜜麻花。早起用手工的，用鼎的，啊，都豆豆啦，哎，当然会较艰苦啊。啊，你这机械都全咧吐吐咧，伊就拖去啊。当然会较快活，啊，生产嘛会较紧啊。编织好的蜜麻花在早期是用大锅炸，如今二代接班改成半自动化，用机械让蜜麻花乖乖排排站下油锅。最后再裹上一层麦芽糖外衣，
这一块块古早味蜜麻花，酥脆带有点花生香气，微甜就像无烦恼的童年。还有经典口味，翠绿的青葱点缀，香葱气味扑鼻，甜蜜的让人爱不释口。我们的蜜麻花口感即使跟市面上的相差在我们的比较酥脆，而且比较不黏牙。原本蜜麻花只是吴家人的兼差事业，但在15年前第二代吴正达回家帮忙后，让绿叶变成红花，不仅增加半自动化产线，加上有街坊邻居助阵，每天4小时能生产800到1000包蜜麻花，精致包装也带动买气增加一倍。以前的大锅炸我把它改成半自动的油炸系统，然后包装上的话以前都是没有包装的，都是裸露式的包装，那我就把它改成单一颗一颗的包装方式，这样子相对的卫生观念会比较好，改善过去缺点，保留传统口味，这份用心包进了蜜麻花里，要让古早味零食勾起每个饕客儿时记忆。饱满剔透的肉圆闪闪发亮，一口咬下，外酥内软，料多实在，一丝一丝的干贝提高肉圆鲜甜度，就连鸭蛋都事先炸过，更能增添口感。灵魂主角特制酱汁替肉圆大大加分。嫩霸碗吃起来就是皮还酥酥脆脆的，我蛮喜欢吃这种口感的感觉。肉圆要酥脆，好吃秘诀偷偷曝光。地瓜粉成分高，品质好，炸出来才会够脆。先把底部铺平，铺平再来放鸭蛋，再来放里面的肉馅料，再铺上一层的肉圆皮。那我现在试试小的吧。所以老板，我要先这样子吗？对。他把底部抹平。抹平，这样可以吗？再抹平一点。哎，好丑，怎么办？没关系，可以修。退休是又不简单的了。我太霸咖，没有好功夫，可是无法像老板一样把蜜麻花做得漂亮。完成制程之后要蒸20分钟，最后再入油锅炸。是因缘际会，因为说生意好，客人赶的时候用大火炸，啊炸一炸，结果客人的接受度比平常传统性的软软 QQ 的肉圆接受性还更高。这家肉圆老店已经传承到第三代，老板刘永平一开始接手时可是让他倍感压力。人家上一代传给我们的名声跟生意的程度，让我们如果没有办法更上一层楼的话，我们就会内疚吧。接手几十年，努力维持这股老味道，让这家店人气不坠。除了肉圆之外，不要忘了配上一碗排骨汤，排骨酥脆到用筷子一夹就能骨肉分离，只要品尝过的人都难以忘怀。肉炖得很软，然后很香，有炸过，所以再下去熬。用酱油、地瓜粉腌制过后的排骨放进180度高温油锅炸，炸到表皮酥脆就能起锅，再把排骨放进蒸杯里，加上调味料以及芋头。配料都装好的时候，就加一点大骨汤，让它湿润，蒸起来才会不会说干干的。排骨还要蒸2小时，耗时费工。店内甚至还有外头少见的龙骨髓汤，就猪的脊椎里面的骨髓，一只猪只有一条。骨髓结合蛋液蒸15分钟，最后倒进大骨汤就能享用。蒸蛋吸收了骨髓汤的鲜味，入口即化，香甜美味。不少人就是冲着这些美食来的。两个大的，两个龙骨酸。老板跟太太一起坚守好味道，如今第四代也慢慢接班，要让这股勾扎鼻在彰化继续飘香。